得了啊，不得了，你要小心一点，这可不能那么乱来的，懂不懂？好，我们讲没时间了。我今天原上希望早点结束，后面还有别的要求。所以你要知道，我们要敬畏。敬畏是什么呢？敬畏其实他刚刚答的算是不错，但是不够具体。我这里写了，敬畏就是指着对神的存在和法则有一种的尊重的态度。第一个，对神的存在，弟兄们，就拿今天晚上我们这个聚会来说，你坐在这边，当你坐在这边的时候，你觉不觉得神存在在这里？懂不懂？也不要答这么快啊！你看，跟我们这个聚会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原来我们不是来聚会的，特别是像主日早上那种聚会，你认为每个来聚会的人真觉得、真认定神今天早晨就在这个聚会中存在吗？你真去看看我们这个聚会，有的时候我们就觉得主啊，我们真要跑出来，主啊，赦免我。我们连来聚会的态度都是非常的亲爱。他们说你真觉得神存在？我就举一个例子，都不要说神存在。今天如果有一个非常有份李长寿弟兄坐在这里，我看我们大家连坐的姿势都不一样，马上板凳坐三分之一，那腰板全部打直了，这都说出我们对主的存在没有什么感觉，懂吗？但我们对一个人在不在这里很有感觉，弟兄们，你到底对神的存在有没有一种的尊重？认定，懂吗？当你在那里思考一件事，当你在那里决定一件事，当你在那里为这一件事在那里来安排、打算、计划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觉得宇宙中真有一位神存在在这里？我举一个例，就好像一个家里面，对不对？爸妈都在，孩子还小，这个大哥呢就在那里指挥那个，爸妈还在，懂吗？他就在那里哇老大声，比如说大哥。爸爸就要对他说：“老大，你是老大没错，家里老大，但是你有没有爸爸的存在？你们懂我意思吗？不大懂我意思。连姊妹们夫妻也是一样，有的姊妹我都见过，有的姊妹很热心，对不对？也很能干。哎呀，她在家里面做起事来做起决定，真像没有丈夫的存在。这个笑很诡异了，就让我都不敢讲下去了。”但是我讲的是真实的，阿门不阿门？那连包括我们在教会中，我们来谈一件事嘛。当然，你们如果是一个小的范围事工，还有一个立场性、平常事都没有问题。如果你来谈一个比较大的事工，牵涉整个的教会，那你要考虑有长老的存在。我们有长老的存在，阿门不阿门？那连我们如果在一个排里面。那排里面也有所谓的小排的中干或者带头人，有他的存在。那现在我讲的都不是这些，我讲神的存在，神的存在。你怎么用钱？有没有神的存在？你不要有一个感觉我赚了，这就是得罪主。我在职的时候，我真的感谢主，我没有学校一毕业就在职，我在职了一段时间才做。我在职的时候，我每一个月。从公司领薪水，我深深有一种感觉，这不过是我的老板替神发薪水给我。所以我在那里上班，我在任何上班一个地方上班，我从来不在那里做卑下的事。我对我的长上，我是绝对尊重，这本来就该嘛，这是尊重该有。但是我不会去做卑下的事，逢迎一下开骂，我不做这个事。我也绝对坚持我的原则，我不加班就不加班。当然，你们不用学我，这个主在每一个人上带领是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主没有这么带领，你不加班，主说很好，老板说很好，我早期希望你不要再加班，那你不要来找我算账。我是觉得那个时候我有主的带领，有主的带领，那你说你有主带领，那当然你了。我告诉你，你有主带领，你不一定敢这样。主今天真带领你这样，你真敢这样吗？你们回答我。为什么沉默是最高的智慧？阿门吧！说真带领你一个姊妹嫁给某一个弟兄，您那个阿门吧！说真带领你一个弟兄，你去做某一件事，你不一定都能阿门的。阿门吧！但是当你发现这是出于主的带领的时候，你就要考量，这里有神的存在，你真是尊重他的存在，
你里面就会有一个反应，主啊，我阿门。第一个，你尊重他的存在；第二，你要尊重他的，就是这里说的法则。那你说这里明明你讲的是法则，你干嘛加那个存在？我问，如果你连神的存在都不尊重，就不要谈尊重神的法则。清不清楚？你懂吗？你连神的存在你都不以为然，你怎么可能去谈尊重神的法则呢？那是不可能的事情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你即或对神的存在有一种的认定和斟酌，你不一定像一个老练的人这么认识神的法则，清不清楚？所以我加上一个东西，你不只要尊重神的存在，你还要尊重神的法则。那你说我在主里年日很幼嫩啊，我属灵幼嫩啊，我是认定神的存在，也尊重他的存在，可是我对他的法则常常不清楚，所以你要长啊，你要长啊，你要一次一次死而复活的经历里面，慢慢，你就从一次一次的死而复活的过程中来认识他最高的法则。阿门不阿门？像一个孩子在小的时候常常做错事，可能就被骂就被打，对不对呢？他尊不尊重他父亲的存在，会决定他会不会有一天去尊重父母的法则。他如果不尊重父母的存在，他离家出走，他掉头。现在小孩那比我们以前那机灵多。我们以前最怕听的，爸妈一起的，一个出去，我家不要你，我们都吓坏了，对不对？现在小孩聪明，一个出去，他背个包包就出去，都是爸妈先回来。你干嘛？你要去哪？你不叫我出去吗？回来，都是爸妈投降，他们玩。我跟你讲，这孩子不尊重父母的存在，他就不可能有一天认识父母的法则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根本不会在意，也不会关心，甚至他可能真的离开这个家。他到了20岁，到了30岁，父母还存在，他对他父母仍然是陌生。对不对？或是这个孩子叛逆，虽然他还留在这个家里，父母说什么他都打，父母要什么他都推回去，他也不会有一天认识父母的，对不对？乃是父母每一次管教、责罚、要求、约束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他尊重父母的存在，他就顺服下来，不一定懂，但是顺服，1次、2次、3次、5次、10次、300次、500次。对不对？有一天他就认识父母的法则，他不用父母列出1000项父母不允许他做的事，列不尽啊，因为1000项之外可能还有另外1000项。但是他只要到朋友中间，朋友要他做一件事，他不用问父母，他就知道父母绝对不行，因为他认识父母的法则。你是不是一个认识神法则的人？你对每一件事那个反应是什么？一件事来你就打。一件事来你就埋怨，一件事来你就要翻了，对不对？你就是一个不认识死而复活法则的人。信不信？求主怜悯，好吧，我想先提到这里，我们有点祷告。